观众朋友，晚安，您好，欢迎收看1900重点直播，我是新化，为您新闻化重点。头条讯息呢，我们要带您看到的是，现在很多人买精品包最怕买到假货。不过，台南这名消费者呢，六七年前到当地知名的百货公司购买了 LV 包包，而现在呢，想要在二手店出售，没想到呢，收货的二手店业者告诉他说，这包包是假的，因此这名消费者指控他在专柜买到掉包的假货。可是现在由于事隔多年了，要如何证明他手头这个假货包包还是当初离柜的那个包，而这中间是否有经过什么样的转手买卖，现在呢，百货业者跟消费者各说各话，还要再进一步厘清。上面都有英文印字、哦、利用特殊仪器，名牌包每个地方都拍照，透过电脑判读确定客人拿来的是真货还是假货。就有一名女客人自称百货专柜买来的包要二手转卖，竟然被鉴定是仿品。有附很完整的 LV 的购买证明、啊、那所以我们那时候也不疑有他，这套系统在鉴定之后才发现说这个包其实是有问题的。总公司就说他卖的都是正的，可是两家验出来还有报告都是假的。四年前，陈小姐在百货专柜花了75000买这一款包，最近想脱手，二手店却鉴定包是假的。此文一抛，网友热议。2019年到现在过这么久，怎么认证？有没有可能被调包？是员工倒卖吗？说不定是自己买假包，再卖给二手店。专柜货变假货有可能吗？是谁动了手脚？当事人也想知道答案，决定报警。高雄市政府警察局受理，依单一窗口于今日移转至本分局处理。他们都是从他们的仓管里面拿新的包出来给客人的，所以主管不可能会放任有假包在店里这件事情啊。上面会有他的型号，他购买商品跟购买的金额，然后跟购买的日期。精品店购物都会留下个人资料、购买的时间和款式，但不会特别附上包包的内码。所谓的内码等于身份序号。依陈小姐买的包包上头数字1230，代表2012年的第30周生产制造，与当事人购买的时间差了7年。国际大品牌百货专柜消费者控诉买到仿品，但事隔多年，到底哪个环节有问题？光是证据恐怕就是一大难题。 TVBS 新闻顾守昌、李赞生、宋佩文，台南高雄报道。而看来这后续还需要由警方还有司法来厘清，到底这个假包是从哪里来的，真的从专柜购入，还是这其中中间有什么样的缘由了。而其实我们要带各位观众朋友来看到的是，如果您有这样的邻居，恐怕您也会不安心吧。深夜街头呢，这一名打赤膊的男子在街头晃啊晃，但是手上拿着一把刀，导致邻里呢其实心生不安。而警方呢也介入处理了这起骚扰邻里的事件。他们问这名男子哦，50岁的年轻男子到底为什么大半夜的要在街头挥刀呢？他说是因为他的信仰，所以他认为这样的做法可以除晦气。但是警方一查，发现他前科累累，曾经有恐吓、窃盗的前科，而且持刀吓人，不断的喝酒闹事，其实早就是邻里的头痛人物了。现在按照涉违法送办。凌晨12点多，一名裸上身的男子没穿鞋，在巷口走来走去。大哥，你需要帮忙吗？不要这样啊！你需要帮忙吗？我又没干嘛，你为什么没事啊？你需要帮忙吗？不用啦。一看到远景，情绪就变得很激动，不太愿意配合盘查。原来在几分钟前，他竟然拿厨房菜刀在路边游荡，走一走又突然跑起来，对着空气大吼大叫，还不时挥舞手上的刀，不知道在跟谁说话。路过其实都忍不住回头多看他几眼。亮刀男接着穿越马路，甚至站在车道正中间，不顾危险继续自言自语，直到他发现警车靠近，赶快落跑。事发在新北市板桥这个街口，男子当时手上持刀在附近绕了好一阵子，被目击民众发现之后吓得赶快报案。远警赶到场，在不到10公尺的巷内逮到这名50岁的年轻男子。他供称在厨房切菜时，因为太热所以脱衣服，加上习俗信仰的缘故，觉得带刀子在外面晃一圈才不会倒霉，但这样的行为已经触法。有时候会吼一下叫一下这样子，那就是在他们那个家那边巷子那边会吼得比较大声嘛。这么久了，倒还没有听到他攻击人家了。附
近住户大部分都知道他白天出来采买，跟其他人互动还正常。这位在深夜上街亮刀，说是为了好运气，只是最后进了警局。TVBS新闻李黄龙、简玉琪、黄金芬新北市报道。而另外一方面呢，在马路上行驶的时候，驾驶人最怕碰到其他的车道，忽然变换车道，一不注意的话，恐怕就会发生追撞或擦撞。不过在台中乌日呢，这名驾驶恶意变换车道逼车之后，还振振有词下车骂人，让受害者觉得太不合理。有到现在打一零，旁边停啊！干嘛停你的？我妨碍自由。重机跟蓝色轿车占用了两个车道，直接在路中央互呛。好，我们不会个对啦。轿车驾驶火气越来越大，甚至还吵到房子都拿出来拼了。我是车贼，把他记得撞过了。大家记得撞过了。大家买厝两千万的，大家记得撞过了啦。大家记得撞过来。到底是为了什么吵那么凶？引爆点就在一公里前的路口处。二号早上八点多，台中乌日中山路一段跟环中路口，当时轿车长按了一声喇叭，硬是要在双白线往右切换车道，逼近重机骑士，爆发了后续的冲突。直接来到这个路口处，有禁止左转的标志，那地上呢并没有进行机车的标线，所以呢当时驾驶他是直接开在内侧车道，并没有必须要左转的疑虑，可是呢他却直接往右切，也造成了有疑似逼车的行为。而这一条路是台中连接彰化省道的重要道路，平时车流量相当大。两人占用了两个车道吵架，也影响了其他用路人，会影响到别人、安全的问题啦，因为两个底下的标吼，绝对会影响到别人安全，就是妨碍人家后面在走在行走啊，也危险啊。本分局呼吁驾驶人非遇突发状况，严禁在车道中任意减速、急刹或暂停，且不可有逼车之危险驾驶行为。警方根据行车影像判断，轿车驾驶疑似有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违规骤然变换车道，最高可罚36000元。不过开车开刀在路上大动肝火，不止危害自身安全，也让其他的用路人看了都先闪远一点，就怕会莫名被波及。TVBS新闻沈怡君、李灿颖台中采报道。好，有钱也不应该任性，要遵守交通规则才对，否则路见不平，警察还是要办你。而再来带观众朋友来看到的是台南这一名骑着31车龄的伟士牌骑士乱打方向灯，吸引了警方的注意，后来发现果然他喝醉酒才上路，当场就被举发，而这台老车呢也同时要被查扣。不过这可苦了20多岁的远景了，因为这车龄31岁的伟士牌年纪比他们还要大，而且他们也不会骑打挡车，所以呢只好两个人，一个牵着龙头，一个推着车尾，同心协力把他推回派出所。而附近民众看到了也噗嗤一笑，明明直行骑士的方向灯却一直闪，加上他骑车摇摇晃晃的，远景直接上前拦人。你的车灯一直怕的呢，你一直打左转灯呢。哎呀，老车没有酒了哈。一靠近浓浓酒味，酒测棒更是直接亮红灯，酒测果然没通过，但一查不得了，29岁的蔡姓骑士已经是4度酒驾了，直接扣牌吊照。但这车可就难倒了年轻远景，因为这辆车可是高达31年的老伟士，比远景年纪都还大。年轻远景对这辆高达31年车龄的古董型机车的发动及打挡方式均不熟悉，车子连发都发不动，也不会骑，远景只好徒步用牵的，从台南的府前路2段硬是拉回距离1.5公里外的派出所。回到所上时已经是满头大汗，一度还让路人以为远景车坏了需要帮忙，但其实想要帮上忙也不简单。手打挡你会吗？我不会。有没有难度啊？应该有，要像伟士这样连在一起的大概就是50年代的车子啊，也就是说会骑的大概都是超过50岁。实际找了老伟士牌的玩家示范，这30年以上的手打挡车到底有多难驾驭。他这个钥匙啊，就单纯只能锁龙头，要用脚踩，真的不熟悉这种车啊，可能还不知道怎么发动。
光是有钥匙还发不动，得手脚并用，就算发动了要前进还得分好几个档来切换，没有接触过的人还真的不敢轻易尝试，毕竟这手打档机车在1988年之后就没有生产，00后的恐怕连见都没见过，这回遇到老车违规也真的是难为年轻员警了。TVBS 新闻顾守昌、赵丽、林佑璇，台南、高雄综合报道。而再来带观众朋友看到的是，民众租车呢，想说还车之前来把车子好好打理，交还给租车的业者，但没想到呢，到了自助的车辆美容厂的时候，要使用车用吸尘器，没有想到吸尘器没有固定好，主机整个砸到了车头，导致钣金凹损。那么他们就觉得这美容厂应该要负起赔偿责任吧？没想到呢，租车的这个民众跟业者就因此吵了起来，因为呢，这个钣金一赔，恐怕要赔租车业者20000块钱。而事后呢，最后协调的结果，终于业者认赔。白色租赁车车头正中央和右前大灯上的钣金都有刮痕，这些车损是被自助吸尘器砸到的。我们用口鼻的时候啊，在拉那个管子的时候，就会发现，可以吸尘，可是没多久以后机器又倒塌，还好没有压倒。那老板就说，因为我们操作不当，没有照他们操作方式去操作。黄小姐5月21号和朋友一起到澎湖旅游，租了一辆掀背轿车，玩完结束要还车前，朋友先把车开去加油，并且清理干净。结果使用吸尘器拉管子的过程，整台机器就倒下砸中车头。当下业者也有到场，指称是黄小姐的朋友使用不当，但是黄小姐认为现场没有使用说明，机台也没锁住固定，怎么能怪客人？双方僵持不下，只好报警。事后租车行开出了赔偿项目，包含了车损和营业损失，总共19550块。所以你们当时也只是正常的把它往前拉一下这样子而已，它就倒下来了这样。实际回到事发的汽车美容中心，自助整洁区投币式的吸尘机器底座都已经加上螺丝固定，黄小姐和业者经过3次的调解，10月12号终于达成共识，业者也愿意全额赔偿。 TVBS 新闻陈正、张子明、罗维新澎湖报道。而俗话说漏水就是漏财，这句俗话真的说的无误，因为台北市有民众家里头马桶漏水，没想到呢6年来他家的水费可是高达10万块。不过他们的用水量是好几座的奥运游泳池，就自来水处难道没有发现吗？因此他找了明代，指控北市府还有水处是不是怠惰，明明知道这户人家用水有异常，却没有及时发出示警，害他苦苦缴了这么多年的水费没有积极去查漏。你家也有马桶管线漏水的问题吗？台北市有民众就出现了漏水的状况，但长期银行扣款缴费没有发现异常，6年下来缴交了大约10万元的水费。我承认我的错误是在于说我动用自动扣缴的不对了，自动扣缴我钱有缴就好啊，他扣不到我的钱，我也不知道我的钱不够扣，他才3番2次寄来，第一次第二次寄来的都跟那个什么一样，平时哈已经缴。接收到我的钱，那个都一模一样。到第三次，他弄了一个很大字的5400多块扣不到，要停水了。10万元的水费大约是2500吨，相当于4个游泳池的水量。议员质疑北水处为何不能主动通知民众异常。我们那个抄表员他到现场去抄的时候，我们的手抄机上面就会有上一期的用水度数。然后之后他如果发现有刚刚讲那个条件的时候，他就会自动跳出来提醒他这一个用户有用水突增，那我们的抄表会当场通知吗？对，就是说第一个他可能按门铃，如果有人在他当场通知，如果没有人我们的手抄机可以印出一个通知单，直接贴在他的信箱的那个上面。根据官网资料，东南西北区通知的方式也都不同，有的贴单，有的会打电话，有些则派员跟寄信，却没有统一的标准。我们有一个用户可以去申请说，如就是一个主动通知，那他在去申请这主动通知的时候，他就会留他的电话跟 email 给我们，那这时候他如果有用水突增的时候，我们就一定会通知到他的手机或者他的 email。 如果没有订阅通知服务，北水处目前在账单、住家贴单还是有双重告知，民众就算绑定了自动缴费，还是得要看仔细检查，以免辛苦钱跟漏水一样流走就回不来了。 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再来焦点，我们转到中东地区。这几天以巴的冲突，目前呢，双方依旧是炮火连天，已经互轰六天了。所以看得出来了，目前战事都还没有办法在短时间之内停歇。而以色列方面呢，先前已经动员了非常非常多的后备军人加入战场，似乎誓言一定要让哈马斯感受到疼痛，还以颜色。那我们可以看到呢，以色列目前投入了非常非常多的后备军力，相对来说可能达到了36万名大军直扑加萨。而在当地呢，随着他们的行动进展，恐怕会爆发激烈的枪战。而以色列的军队也说，巴勒斯坦的平民趁还可以的时候，劝他们赶快离开加萨地区，前往埃及，因为接下来的进攻攻势可能会非常的猛烈。而36万的这个大军呢，除了30万后备军人之外，他们还要再征召6万的后备军人，因为他们认为以色列的国防军不能输掉任何一场的战争。而以色列的部队主要以地面部队、空军还有海军为主，过去他们可以说是战功赫赫，除了以阿战争、苏伊士危机、还有六日战争，以及到最近期的黎巴嫩战争，都可以看到以色列部队的身影哦。而同一时间呢，其实现在以色列跟加萨连续六天互相轰炸，加萨唯一一座发电站呢，因为燃料用尽全面断电了，而当地的医院得要启用备用电源才能维持运作。而现在以色列对加萨呢也是断电的态势，似乎呢就是要从最基本的能源甚至还有水方面给予加萨方面施加压力。而同时哈马斯还是持续的突袭以色列的村庄，有画面显示民兵是挨家挨户的开枪骚扰，甚至有爱尔兰籍的医生他说他的女儿来不及逃，因此也命丧枪口，但他也说总比被民兵掳走还要好。在伸手不见五指的黑夜中，不远处再度传来爆炸声。以色列连续第六天轰袭加萨走廊，轰炸声一直没有停过，因为燃料用尽，唯一的发电厂全面断电，加萨夜晚陷入一片漆黑，医院只能靠着紧急发电机先撑着，但是医疗用品恐怕撑不了几周。 Unbelievable that it happened in 2023 in Israel.哈马斯民兵10月7号突袭靠近加萨的以色列社区贝里镇，当地监视器拍到两名以色列女子冲出一扇栅门，惊慌地跑到轿车后面躲起来，一度还吓到躲进后车厢内，因为街头正爆发激战，他们一直躲到哈马斯枪手被击退才敢出来。She doesn't do it very often, but unfortunately that night, that particular night, the Friday night.She went to sleep at her friend's house. 眼前这位爱尔兰籍住院医师在哈马斯突袭时遭压制在车内长达12个小时，看到民兵挨家挨户开火。Waiting, I'm thinking the army are going to be here soon. You know, just hold on a bit longer.当时他的女儿艾米丽住在朋友家，当以军夺回社区控制权后，他终于脱逃，但自己活下来，女儿却丧命了。They just said, "We found Emily."She's dead. 他心痛地说，只能安慰自己，这种乱局下女儿死了也好。And I went, yes! I went, yes! And smiled. Because that is the best news of the possibilities that I knew. And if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what they do to people in Gaza, that is worse than death.像这样的悲伤故事在以色列恐怕说也说不完。 TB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一样是让人悲伤的故事，今天呢，有越来越多的西方媒体已经潜进了以色列，有许多在第一波攻击当中幸存者也告诉他们让他们永生难忘的景象，像是呢，在哈马斯民兵闯入以色列村庄的时候朝平民丢掷了手榴弹，那么有父母为了保护自己的儿女被炸断了手臂当场惨死。而现在呢，其实边境的局势也非常的动荡，有 ABC 的记者前进边境，也遭遇到了哈马斯的火箭弹攻击。
哈马斯火箭弹飞越边境，就像下雨一般落在以色列南部城市。美国 ABC 新闻在现场直击。This is what people go through here every single day. This is why this town is a ghost town. Everything is Israel is a ghost town. 天空留下爆炸痕迹 ，ABC 记者紧急避难。当他走进避难所，看到全家大小饱受惊吓。We've lived through wars, but these little kids haven't lived through wars.屋外更是紧张，大人抱着小孩逃难，不停地跑，最后躲进了救护车。一名父亲紧抱着孩子，不停安慰着。说出别害怕，但他的心恐怕也有说不出的惊恐。There is nothing that we can do. Even the place that I'm in right now is already almost out of water, almost out of food. 房屋被炸裂，家园变成废墟，到处都是死亡的味道，炮火无情，连孩子们也不放过。一名以色列少年的家被哈马斯武装分子袭击，父母为了保护他和妹妹，当场惨死。The last thing my dad said is he lost his arm.And then my mom died on top of me. 另外，在以色列屯垦区贝埃里，当地监视器拍下武装分子躲进了减哨站埋伏。当车子一靠近，立刻展开屠杀。What's been left behind here is simply horrifying. The Israeli military, telling us that the Hamas militants, came in from four or five different directions, and began indiscriminately killing.Mothers, fathers, their children. They tell us in this home right here, they held 14 people hostage, during the hours of terror as it was unfolding. 曾经的家如今只剩下破损的墙，地上散落着一张张家庭照片，却是天伦梦碎。接连恐怖攻击，家园被毁，人民还是最无辜的受害者。TVN 做不到。而在哈马斯首波的突袭当中，掳走了许多世界各国的公民。现在呢，外界认为这些就是他们抵抗以色列反击的人肉盾牌，同时也是谈判的筹码。现在呢，在美国就有许多心急如焚的被掳走的受害者家属，他们公开表示，希望美国政府可以想办法赶快来营救他们受困的家属。而现在呢，同时我们也可以观察到，其实有非常非常悲痛痛的故事不断传出，除了刚刚大家看到的这个双亲被炸断双手惨死在眼前之外，另外一方面呢，现在美国也希望可以遏止类似的情况再度恶化，继续让哈马斯为所欲为的话，恐怕也会让情势更加的复杂。所以美国也传出他们可能会组织部门小组一同来解救人质。哈马斯武装分子见人就抓，又有民众认出卡车上几乎被脱光的男子是美国23岁青年欧梅尔。他的叔叔说，侄子伤势很重。Horrified to see your nephew in this situation, basically hit, brutalized, he could get very ill.High fever. 不止欧梅尔，画面上这位名叫艾维塔的男子也是从音乐节被抓。In another video, he's shown tied up in the back of a truck, looking horrified. Like others, Eviatar's brother wanted us to show the video. It was very hard to see that video. It made us very angry.Very sad. 高龄85岁的老阿嬷被哈马斯民兵放在高尔夫球车上游街，影片被孙女认出。And I do know that every minute.That she doesn't have her medicine, she's in a lot of pain. 记者会上这一张张的照片，全是下落不明的美国人，家属担忧他们的安危，呼吁美国赶快救人。The U.S. administration, President Biden, and the Secretary of State Blinken has, for the lives of every U.S. citizen. These hostages are meant.As two things, one, human shields, second is bargaining chips. 人质恐怕被哈马斯当作人肉盾牌，如果地面战开打，恐怕更不利救援。It involves special operations forces, and they require certain what are known as tactics, techniques, and procedures. Those really rely on a lot of detailed intelligence. 美国 FBI 准备出动营救震撼人质家属，洽询相关资讯，但困难度堪比当年狙杀宾拉登，因为得事前掌握建筑位置和内部结构，而且一口气。要救上百人，挑战性可想而知。据新闻综合报道。而目前呢，这一波以巴的冲突目前都还在持续的扩大当中，究竟要如何来解决，恐怕是国际社会面对的困难问题。而我们今天线上也邀请到我们外交部曾经驻以色列的特任大使，我们的张良任张大使，大使晚安。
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大使，我们就想跟您请教，因为看得出来呢，这一次哈马斯的突袭不仅是以色列震惊，全世界也非常震惊，发生这样的事情，不仅这过程当中有违反人道的地方，可是我们也有观察到，随着事件的发酵，这几天呢，以色列喊出战斗内阁要全面开战，而同时阿拉伯世界也有挺巴勒斯坦、同情巴勒斯坦的声音哦。我们知道这冲突呢已经纠结了百年以上，十分难解，但是按照以色列的民族性，他们强悍的性格，这事态有继续扩大的可能吗？我想这个冲突啊，在中东地区可以说是几千年来，不管犹太人、阿拉伯人或是巴勒斯坦人，彼此相互摧残、兵戎相见，也是几个世纪，就是两千多年以来都是这个样子。这是不仅是就是说个性的问题，我要个性对于这个冲突啊，没有一个必然的关系，可能跟这个地缘政治的变化关系会比较大。大家都知道，这是欧洲、非洲、亚洲的中间地带。那过去菲利斯丁人啊，这个罗马人、亚述人。土耳其人、英国人在这里你来我往，连年征战，可以说是生民涂炭，这是个地理环境所造成的，大于这个性上的。你说个性的话，这个犹太人啊，哈马斯的人跟这个在拉马拉的巴勒斯坦人，他们都是同样的人，同样的民族，同样的来源，说不定同样的个性，彼此之间也是不和，斗争了几十年，就这样。但是犹太人基本上，他们的训练呢，跟我们这个台湾，跟我们的温良恭俭让是不一样的。我举个例子来讲，可能大家不知道，在以色列一个礼拜的开始是礼拜五的晚上，他们宁可晚上开始啊，夜晚开始，但是光明的结束，而不是白天开始到黑暗之后结束。所以思维跟我们是不一样的。而且经过这么多年来，犹太人也可以说是不断的迁徙，不断的为了生存到处流离失所了。终于在1947年，在联合国的181号决议案之下，能够在巴勒斯坦这个地方，找到一个栖身之地，造成这个之后70多年来这个军事的冲突不断。所以我想，这个个性倒不是一个关键的因素，而是说这个地理整个的地缘政治的环境，可能这个影响会比较大。而确实有地缘政治的摩擦呢，其实在中东地区已经时来已久了。而且刚刚大使也有提到，以色列人呢，他们训练有素，现在呢甚至有说他们要誓言歼灭哈马斯。而且其实昨天在立法院国防部长冯世宽他也有提到，他认为如果没有办法和平解决的话，以色列要确保国家安全的话，恐怕也是要歼灭他们的敌人。但我们知道，其实向来在中东哦，要好好的稳住压倒性的胜利都没有这么简单。过去美国也在中东政策曾经吃过这样的苦头。那不晓得说，接下来以色列对于哈马斯这场争斗会不会一样陷入消耗战呢？这个巴勒斯坦对于以色列的消耗战不是第一次。1967年六日战争之后，巴勒斯坦解放组织就对以色列进行消耗战。不过这个消耗战以前是跟现在的情况是不一样的，因为加沙这个地方经过这个从10月7号到现在的双方的这军事冲突，过几天之后，其实哈马斯也是弹尽援绝，他没有办法像过去的
埃及啊、叙利亚啊，来跟他打消耗战，他没有办法，没有这个资源，没有这个人力在做这些事情。大使目前已经评估了各国的这个国力，看得出来呢，现在的态势还是持续发展。而同时，我们也看到国际社会到底要什么样的角色去介入来调停？美国一直居中协调以沙建交，结果导致巴勒斯坦也有外媒评论是他们过于绝望，才会发动这样的反击跟突袭。但是呢，这战争爆发之后，让以色列过去常胜的神话也跟着破灭了。那这是不是也表示美国在中东的政策是不是又再度跌了一跤呢？我要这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以色列这个神话是不是破灭？我想还是有点言之过早了。这个1973年10月6号赎罪日战争，大家如果记得的话，开战的前几天，以色列遭受惨重的损失，埃及大军渡过西奈，摧毁了以色列的巴勒夫防线。那叙利亚的大军上千辆的坦克车配合大炮进攻了戈兰高地，那一战其实以色列的受创更深，几乎亡国。那个时候以色列死伤了这个3000多人，那是最惨重的一次。不过以色列最后能够反败为胜，也如同这一次一样，他能够有效的、及时的，动员的后备的部队到各个据点去加入战斗，这是很重要的一环。那过去从1948年以色列建国第一次战争以来，这个国际的力量啊，都希望这个以巴双方啊能够维持一个和平。不过现在问题在于，第一个，这如果维持和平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方式？是不是一边一国，还是说，还是说另外一个模式？第二个，边界线怎么划分？是不是像阿拉伯人、巴勒斯坦人说的要回到1967年的边界线？第三个就是东耶路撒冷，就是约旦河西岸这个归属到底是属于谁？那个地方1967年之后被以色列占领，那以色列现在认为是他的首都，那别的国家约旦啊、这个巴勒斯坦都不承认，所以还有一些1948年以来历史战争造成了数百万人这个难民流离失所，他们的返乡权利在哪里？所以这几大的问题一时之间都很难解决。不过我觉得为今之计啊，还是要回到所谓的两国论才能够基本解决这个问题。也就一边是以色列国，另外一边是巴勒斯坦国，这样的话也才能够解决巴勒斯坦内部的这些矛盾。现在哈马斯这个力量不服从在巴勒斯坦政府的，在阿巴斯领导的这个政府，双方争权夺利，路线不合，经还甚至过去还有武装上的冲突。因为内部不合，坦白讲要对外要谈判一个什么样的和平的方案也是十分的困难。就像大使所说，这个问题盘根错节，错综复杂。如果要谈的话，两个民族到底要用什么样的主权的载体去谈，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我也好奇哦，您刚刚提到这个两国论，先前中国大陆的外交部他们第一时间呢也有提出这样的构想。目前美国跟中国大陆他们在中东方面这一次的冲突当中，能够拥有话语权居中调停吗？我觉得这一次哈马斯对于以色列的攻击啊，就是今年3月10号，这个中国大陆啊撮合，伊朗跟沙特阿拉伯恢复外交关系。我想这次的这个军事冲突啊，只是那一场大地震的这个余震。当然，这几年美国的中东政策基本上
不能说是成功的，因为他的做法跟中国是不一样的。中国在中东他的布局就是说经济建设、科技合作、基础建设方面优先，但是他不讲意识形态，他也不跟你谈什么人权、民主、法治。但美国的部署不一样，美国这个指责伊朗的人权，指责这个埃及的人权，等等啊。所以美国过去在中东的布局啊，主要是说安全，战略安全第一，经济科技垫后，所以也没有办法得到中东国家的这个认可。就是说因为意识形态还有宗教信仰的落差，甚至连政治体制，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美国在这几年在中东方面希望能够多有着力，但越陷越深，最后拜登毅然决然的甚至直接将美军撤出，导致前几年的混乱，所以外界也会更加好奇美中之间究竟会如何介入来处理调停这样的问题。我们谢谢大使进一步的分析。喂，好，继续我们带观众朋友来关注到的就是这一则新闻了。以色列对于哈马斯提出了反击，但是现在巴勒斯坦当局指控他们的反击过程当中使用到了这个与国际法不容的白磷弹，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哦，而因此呢，导致加萨地区的民众出现了呼吸道的症状，甚至认为这样的攻击模式是违反人道的。爆炸亮光，接着一颗一颗橘红色小点从空中直直下坠。巴勒斯坦政府公布这段画面，指控以色列军队使用国际禁止的武器白磷弹攻击。另一段影片，加萨街道白烟弥漫，地上还有零星火点。不只拿影片当证据，巴勒斯坦医疗人员还说，加萨当地好几百人出现呼吸道症状送医，一口咬定以色列违反国际法，拿白磷弹打平民。而以巴火箭飞弹互轰 ，CNN 采访团队直击防空系统拦截。We have just seen the Iron Dome here, right about 3 miles from the Gaza border. A lot of it. There's one right over there coming in. You're going to hear it right up there. Got it. See if we can watch that one. And you can see those Iron Dome interceptions right above us.天空中每团小爆炸都代表铁穹防空系统击中哈马斯火箭。There is a real sense, literally, of a dome. Because when the strikes come in, you literally look straight above, and you can see those interceptions right above us. 不止防空拦截，头顶还有战机飞过的声音。接着第二波火箭袭来，采访团队赶快找遮蔽物。We now know about 60 were fired, and about 6 of them broke through the dome or were partially intercepted, only partially intercepted by the Israeli Iron Dome. So there were remnants here in Ashkelon, in the actual city center where those rockets were targeting.铁穹拦截率很明显并不是百分之百。The idea is to, in essence, use an explosive to knock it out of the sky and bring it down. That's why there can be damage when it comes down, even though it's been intercepted. 靠近加萨的以色列城市阿什克隆，不少车子就这样被炸毁。哈马斯想用火箭数量取胜，对以色列防空系统是一大考验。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以巴发生冲突之后，其实台湾有很多旅行团滞留当地，现在呢，终于到第三国或第三地转机，陆陆续续回到台湾了。而他们终于回到台湾之后，旅行社呢也现身在机场接机，送上了红包跟小点心，让他们压压惊。但有很多在台湾的以色列人呢，今天他们也出面来发声，他们说自己的朋友、弟弟都在军队里面，也有人发现自己的家园在这波冲突当中全毁，全家都在上战场，对于他们来说回不去的家，而对于很多台湾旅行团来说，他们从他们的以色列家园回来，简直就是雨季犹存。哎，我们等一下到那个行李转盘那边等哈，确认是旅游到期。从以色列回台旅客依序下飞机，有人满脸倦容，一开始担心差点回不了家，当下心情很复杂。
我们只有听到声音，晚上睡觉都是也有炮声，也有警察声，咻咻咻，听到那防空声，我们躲进防空洞了。十二天行程后面三四天不是在饭店就是在防空洞。原本预计十一号要从台拉维夫返程，但国泰停飞改从约旦安曼起飞。当地时间十一号从安曼到杜拜，晚上转机从杜拜到香港。台湾时间十二号下午才从香港抵达台湾。永信旅行社派人接机发送红包和小礼物，巨匠旅行社也到场送红包帮旅客压压惊。在以色列那个最恐怖了，听到空袭警报，澳门是有听到，上面好像是以色列拦截飞弹爆炸声。其实当下听到防空警报是有一点害怕啦。其实说实在的，家里人看到很多的新闻报道、媒体报道，其实他们都很紧张。旅途中以巴冲突突然发生，领队也说最困难的是安抚旅客情绪，还要镇定协调班机。我们已经进了饭店以后才被通知取消航班，都没在睡觉啊！你看这三天的假期通通没有了，对，对啊，黑眼圈都出来了。十二号下午回台的两团旅客，包含永信十八人、巨匠二十八人、巨匠旅行社目前还有另一团二十八人已经脱离以色列，预计十三号清晨就会返台。旅客也说能平安回家就是旅途最大的幸运。台北新闻林志伟、徐木杰、曹瑞仁桃园采访报道。而秋风起，蟹脚痒，现在正是大陆吃大闸蟹的季节，但是却有不孝的店家用这种假的大闸蟹的礼券来诈骗，就大陆的男艺人差一点就要上当受骗。过了中秋，正是大闸蟹最肥美的时候，不管是水海产店家或是大型量贩店，都迎来大闸蟹的购买旺季。九啊九蚊四只，可能今年都比较多啲，可能系平啲啩。今年大陆大闸蟹产量大，长假结束之后价格又大跌，最大跌幅达到两成，成了秋天送礼的热门商品。不过也因此出现假的大闸蟹提货券，喜气的红色外观包装非常精美，一不小心就会成为诈骗对象。也就两三个好朋友会知道我家的地址，所以我就马上就给他们发个信息问一下你有没有给我寄东西，他们都说没有。扫码验证领取大闸蟹或者奖品这样的理由，吸引受害人扫码进入他们预先设定好的这样一些群聊当中，再通过完成任务去领取红包或者领取大闸蟹，从而引导转账实施诈骗。就连演出《爱情公寓》走红的大陆艺人孙艺洲，也在微博上po文，自己险些就扫了上面的 QR code， 提醒不要成为新型诈骗的受害对象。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诈骗真的是无所不在，特别是如果掌握民众的个资的话，恐怕呢骗术会更高干，让人不设防。今天我们的社会大搜查线邀请到的就是我们社会组的记者关毅来到现场。关毅晚安。Hello， 希望晚安，大家晚安。好，关毅，我们就是来请教一下，我们刚刚讲到个资的部分啦，现在大家对于诈骗意识都有提升了，觉得一定要好好守护自己的个资，不然呢可能变成诈骗集团眼中的肥羊。但现在传出居然有大陆的网友他们骇进了我们的户政机构里面，骗取了百万笔哦，不止哦，千万笔的这个个资，然后呢还放到网络上卖，甚至还真的买卖成功了，怎么一回事呢？没错，这个泄露的事情发生真的是非常夸张，因为他居然泄露出了大概2300多万笔，其实跟台湾的人口差不多。人口差不多。对啊，就是难道是全台湾的人的个资全部都流出去了吗？就是蛮夸张的一件事情啦。那么其实我们来看到这个事情是怎么发生，它其实也不是最近的事情，它是去年的就已经有外泄，已经有人发现说这一笔资料外泄了。就是它是在这个网络论坛里面哦，这个是一个它算是暗网啦，就是一个里面都是一些卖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那么总共是2357万笔的个资外泄。那么后来去证实它这个应该是2018年的时候的这个台湾人的相关这些户政的个资外泄，而且呢还被证实是它是来自这个叫做内政部户政司全球资讯网里面的。而且他们这个卖家很奇怪啊，他说他如果为了要展示说这个地方这些个资啊全部都是真的，他甚至还推出了两个展示的样本，
那么一个是里面有3000笔，一个是200000笔。那么里面他们是可以免费下载，这是不用钱的，就是免费的，可以让你下载。你先试用看看，确定属实，你再买单，买2000多万笔的这样子吗？对，没错，就是它你可以先免费下载200000笔，然后让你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这些东西到底是不是真的啊？就是说，里面有哪些资料，你可以先稍微比对一下，是不是真的？搞不好还看到自己的资料在里面这样子。是。对，那是怎么又会爆发呢？就是因为在最近真的有一个买家去跟他买了，而且这个买家还是台湾人。他买这要干嘛呢？对，就是大家的疑惑，他到底买这个东西要做什么呢？其实他们就发现说，他们调查过后，这个卖家他是一个大陆人，他是这个名字叫做童自强，他被查出来他这个骇客的名字叫童自强。那么他是大陆籍的之外，他现在目前也是被在通缉中的。但是呢，他就发现说，他有一个进账是4999.2的这个泰达币。那么买家呢，这名郑姓男子呢，他其实就是一个台湾人嘛，他花了5000块美金跟这个童自强来买这个个资。但是呢，他被逮之后，他就说他其实为什么要买这个东西？他说他只是出于好奇，想看看说他里面卖的这些个资到底是不是真的。他就真的花了5000块美金去买，其实这个数字也不小哎，蛮贵的耶，5000块美金。他花了下他买的东西，但是他声称他就是只是要看看而已啦，其实但是这个是他的借口，所以大家信不信就是其实没有什么的人相信。那么买到什么东西呢？来看到其实它的内容就包含像是这个姓名啦、出生日期、身份证字号，还有这个户籍地址、教育程度，甚至呢连爸爸妈妈的身份证字号，还有配偶爸妈的姓名，它其实总共有39个栏位。其实上面登记的东西，这些外泄内容呢，比我们这些身份证上面记录的这些资讯还要多，非常的多。是。那么他们就说，这么资料这么齐全，是不是也会造成一些危险？他们说，其实是真的是蛮危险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认为呢，这个卖家他应该是一种牟利型的骇客，他就是。把这个倒出来之后，他就是要赚钱，所以他才卖给你这些个资嘛。那么买家他们认为呢，可能是诈骗集团的机会会比较高。是，通常是诈骗集团会买这些东西。那么就是因为可以看到这边有39笔的这些细节。那么如果我们打电话给这个被害人的话，如果我们知道他越来越多的这些资讯，讲得更细的话，很容易就让被害人相信。所以这个对诈骗集团来说是非常有价值的一个东西。但是呢，我们来看到他买来到底要做什么东西呢？其实我们这些个资外泄真的是有一个蛮大的风险哦。第一个来看到，就是我们最常见到的，就是有可能会遇到一些诈骗啦，或是推销电话，这个可能会变得非常多。那么另外就是他可以用你的这些个资来冒名申请相关的一些银行账户啦，或是信贷，甚至呢是信用卡，并且呢用你的信用卡这个假申请的这个信用卡拿去。真的去拿去买东西，甚至把这些东西买过来之后再转售。但是呢，买过来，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这是信用卡嘛，信用卡我们等于是借钱来买东西，是，但是这个借的钱当然不是盗刷的那个人借的，他也不算盗刷，因为他是他申请的嘛，对，他真的去刷，但也不是他的这个负债。负债就是在我们这个被害人身上，我们必须要背下他买东西的这个债务。但是我们现在政府可以怎么做？其实他们就说，其实他们应该要去检讨说，这个资料外泄单位他们现在有没有来提升我们相关的这些资安等级？是，其实他们就说，他们就发现到，其实这个资安相关的问题，其实它是有个上级单位的，就是我们一个新成立的单位叫做数发部，对，数位发展部，其实。这个数位发展部，大家一直都很有疑惑，他们到底在做一些什么东西？其实相关的这些资安啦、诈骗等等，他们都是有稍微去管到一点点的。嗯，但是他们真的有什么作为吗？其实我们其实最近看到他们最快的作为，应该是、就是、常常出国。对，常常出国之外，还有上一次那个有人买到那个书，阿公打过来怎么办？那个他们马上就去查成品了。但是其他这些诈骗好像。没有什么成效、大家目前还是看不到嘛。是，但是呢，目前依照法规有这个资料外泄的问题，其实他们不见得是唯一的一个主管单位。是，因为目前依照法规的话，就是主要说，我们现在在内政部，他们资料外泄，所以呢，其实应该是要由内政部他们来处理他们资料外泄这个问题。嗯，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依照法规。
按照这个法规的规定来说，如果是内政部外泄，是内政部处理嘛？交通部外泄就交通部处理。但是你要怎么对自己开罚，这是一个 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嘛？没错，自己监督自己嘛？对，你要监督到什么样的程度？对，那我要难道我要罚我自己1000万吗？还是怎么样子？也是很奇怪。所以呢，他们现在就是成立了一个新的单位，这个叫做个资保护委员会，它是一个独立的三级机关，而且呢，它是这个十月，就是这个月。筹备处就要成立了，编制呢有36个人，他们的工作呢很简单，就是要来订这个标准，还有如果呢真的是有个资外泄的情况，有什么罚则，那么要怎么惩处，就是由这个机关来负责。所以这个机关目前还在成立当中啦，因为犯罪的形式真的是非常的多元，而且呢与时俱进，很多时候我们的政府的改革往往是跟不上的。而且观光官也分析到，其实这种网络资安啊，网络犯罪骇客入侵，往往呢数发部其实也要从中帮助，像是内政部啊，或是看外泄的是交通部还是哪一个部会居中来协调来协助。但是呢，也就是因为这样跨部会的关系，到底是谁来主责，谁来替资安来把关，就会变得困难重重，很容易变成各部会来踢皮球了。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这2000多笔的个资外泄已经相当于全台湾的人口了。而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台湾的人口普查做得相当的好，从里面呢基本上就可以搞清楚你的亲属关系住在哪里，名下是否有房子，户长是谁，甚至呢各式各样的人际网络还有身份证字号都在里头。对于中国大陆方面呢，这其实是一个很有统战价值的资讯，对诈骗集团来说更是诈骗的取之不尽的金库哦。不过回过头来呢，今天还有另外一个议题，也是很多民众都很关心的，究竟呢我们的这个宠物的领养制度是不是也出现问题。在国外呢，其实很多人呢在城市当中养宠物呢，也要帮宠物来上户口的同时呢，晶片也要绑定这个所有人的领养人的名字里面。可是今天就有台北市议员出面来控诉了，怎么在台北市的动物之家开放大家来领养，还有30天的犹豫期，那30天之内呢退养的话，你还不用被注记，你还可以再继续领养宠物。那么市议员就痛批了，他说哦，这退货比例比这个 Costco 美式卖场还要来得高，认为有检讨的空间。那我们知道冠毅本身也是有领养猫猫的人，你觉得这个制度怎么看？真的是难以置信啊！就是我们现在是我们刚刚也跟新化讨论过，就是怎么会有人想要退养这些这么可爱的小动物呢？但是这个心智，我觉得他们就是根本就是一个宠物悲歌嘛，就是说，这些带领养的小狗小猫，他们可能之前就有曾经被人家抛弃过，被前一个饲主抛弃过，但是你现在要领养它，你又抛弃它第二次，就是真的是一个让人很难以置信的行为了。但是这个到底是什么事情呢？我们来看到，其实原来就是这个台北市动保处，他们就是更改了相关的领养机制。其实在以前呢，如果你领养之后再退养的话，你会直接被登记成黑名单。是黑名单的意思就是说你以后永远都不能再领养任何的动物了。是，但是呢他们从今年的6月开始，他们说哦，我们要改一下制度，现在有这个30天的认养期，就是说如果你30天之内你觉得这个猫这个狗不适合我们家的话，我们可以直接拿去退养，而且你不会被记黑名单哦，代表它还可以再养第二只，就是你可以再选其他只，就是可以领养。对对对，没错。但是我很好奇他们为什么会放宽这样的限制呢？因为其实之前就是也确实是有一些人觉得我们可能不适合这只猫这只狗不是我们家，确实是有些人去反映过这个问题啦。那么他们可能评估说可能有些人真的有这个需求，但是我们觉得这个制度真的是蛮怪的，因为现在真的是被滥用了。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就导致很多这个饲主啊，他们没有很认真去考虑说我当时要领养这只猫这只狗的时候有没有去评估一下我们家到底能不能养这只动物。他们大家现在变成说哦，我都是先拿回家再说，我们先带回家试试看，但不适合我们再退回去嘛，就造成我们这个退养的几率就非常高。来看到其实之前呢还没有法规还没上路的时候，这个以前的退养率大概都是大概2%左右而已，但是今年6月上路之后呢，居然是来到了 5.73% 的百分比，是比之前呢是高出了超过2倍以上。而且我们来看到它的退养原因其实真的很瞎，其实在之前呢大家还可能会想一下一些比较
比较长篇大论的一些故事啊，所以我真的很可怜啊，我没办法养，我经济没有办法支持，或者是说我没有办法陪伴他，我要搬家了，突然人生有大变动，我没有办法养了这样子。没错，其实他要掰出这种奇怪的理由，其实大家都听很多了，但是。动保处他们也真的不会去真的去跟你做身家调查嘛，那他之前就很多人听过说如果我们说什么老公老婆啊说我如果在养猫的话我们就要离婚，那这也没办法嘛。是，那么再来说还有人说我们就是有家里有人说如果还要再继续养宠物的话他们就要来去喝农药，甚至还有人最夸张还有说、小孩对这只猫过敏啦，那甚至还过敏到住进加护病房，医生跟我们说啊病危了这样子。但是现在这个放宽之后，30天之内我想退就退嘛，我也不用特别什么原因，就是说可能我不喜欢我就退，所以他们现在连理由都懒得想了。是，那现在的理由又是什么？现在的理由就包含像是他说最常见的就是这个不适应我们家的环境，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个夸张就是这个他说猫太紧张哈气出爪，这个应该每个猫到新的环境都会有这种情况，这应该不是个案，但他觉得他就是不适合。另外还有说还乱尿尿，甚至呢不亲人，这个可能就是需要一点时间去，这是主人的工作啊，就是啊，这怎么会推给这个动物呢？另外还有常见的就是这个家人反对啦，甚至外佣怕猫，还有这个担心吵到邻居，我觉得这两点真的是非常的奇葩。这个你在领养之前不就应该要知道的事情吗？是，对啊，怎么你怎么会去领养之后才用这个方式再去跟他说哦，我不想养了呢？加上这个体味重，不会叫，这个也是很奇怪。说，哎，如果大家觉得说你不会叫，就是可能比较安静，有的人可能比较喜欢，但是居然有人说他不会叫，这个是我退养的原因，那是对啊，就是很奇怪的理由很多，就是不爱了都有各种的理由，对，就是不会叫要叫什么叫阿姨嘛还是怎么样，就是很奇怪啊。但是其实呢现在有很多这些不只是领养有些相关的规定啦，其实买卖宠物他们现在也是有相关的规定。来看到呢，其实之前的农委会他们在2018年的时候就已经有推出这个叫做宠物买卖定型化契约，就是说如果你是买宠物的话，你48小时之内如果发现这个宠物它有一些疾病啦、发烧，或是15天内有一些狂犬病啦，或是这一些犬瘟、猫瘟等等，甚至1年内，如果你诊断出它有一些基因缺陷，你是可以来回到原本的这个宠物店。有三个选项，第一个呢就是你可以退还这个猫或是狗，那么业者必须要退费或是要赔偿你医疗费。那么另外呢你也可以更换等值的另外一只狗、另外一只猫，但是业者也要来赔偿医疗费。甚至呢你也可以选择你不要解约，但是你可以要求这个业者要赔偿你的医疗费，就是要把它弄好就对了。但是呢其实这个法案也不是要鼓励大家来退养了，也不是要退货，它是要让这个业者，宠物店的业者，他们会觉得会怕，因为他会有损失嘛，如果你来退的话我们就会有损失，那么可以避免这个业者他们尽量去找到一些比较奇奇怪怪的一些繁殖场可能是非法的。那么其实我们再回到前一个主题，就是领养的这些在退养的这些饲主，我觉得可能就我自己的看法了，可能比这些买卖宠物的人还要有需要教育的地方。 对，因为他们我其实自己觉得宁可比较就是让他们退吧，就是他们可能不适合养宠物。是，所以就像冠毅所说的，在领养一个宠物的时候，它是生命，它是家庭当中的一份子。那么呢，在这种公立的动物之家当中，是不是有机会可以让他们接受心理准备？你养宠物的时候可能会面临到哪些问题？可能会有异味、乱尿尿，你需要花时间去教育它，或者是动物的本能，有的时候它不会收爪，它会抓你。像我身上就是有非常多的抓痕。但是我认为呢，既然已经领养了这个生命，带它回家成为家人呢，就是要好好的帮它养老送。因为他也是用他的一生来陪伴你。那我们线上的威廉也donate了150块，说新化的猫咪都好幸福，都一把三猫宵夜罐罐基金，最喜欢橘猫奶油，谢谢谢谢，我今天一定会开罐罐给大家。那么也提醒大家，我们今天讨论这个议题呢，其实除了领养之外，其实也是想要告诉大家，每一种生物都是有它的生命权，当你接纳它、领养它、带回家里的话，其实要做好陪它一辈子的准备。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